Hello， 又见面了。那今天我们进入我们调色系列课程的第二章，关于人物脸部颜色的一个调整。那当你拍摄好一堆素材之后，那我们进入到后期调色阶段，最复杂的一个话题就是去调整人物的脸部的颜色。为什么？因为你要把它调到一个很饱和的一个状态，而且很自然的一个状态，从而还要去搭配你背景的这个颜色调整的话，这个过程会稍微比较复杂一点啊。那就是很多不管是专业人士也好，对于调整脸部颜色都是一个很沉重的一个话题。这样讲，那今天我们还是通过这个关于这个 Premiere Pro 的方式去做一个人物脸色的一个调整，然后去单独调整人物脸色，而不去影响到你其他的画面范围的这样一个效果。那大家可以跟我来看一下。首先打开你的 Premiere Pro 之后，我们在窗口里面大家可以看到 Lumetri 范围这个东西。那你在 Lumetri 范围里面会找到一个叫做矢量示波器 YUV 的这样一个窗口，这个窗口用于我们最后去评断人物脸色的这样一个标准。那你找到这个窗口之后，先把它放在一边，这个时候我们回到你的效果里边去寻找一个效果器，叫做 Lumetri Color， 就是中文叫做 Lumetri 颜色。找到之后把它拖拽到你的屏幕左边的 editing 编辑里边去，那我们会看到方块和圆圈，那我们点击圆圈，然后在你的画面上去框选人物的脸部。那同样你可以按住 Alt 键，然后去调整这个圆圈的一些这些形状大小什么的。这个时候很重要的一步，你可以看到这个圆圈上面有一个小圆圈，有个小圆点，去拖动它，它会给出一些虚线的范围。为什么要去拖动它？因为如果你不去拖动这个虚线范围的话，你得到的人物脸部的这个范围调整的颜色会和你其他画面的颜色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反差。那我们需要中间要有一个过渡，看起来比较自然一点，那你就需要去调整这个圆圈，也就是我们这个羽化的这个范围啊。那你得到这样一个范围之后，我们去点击左边 editing 有一个播放的一个按钮，但是这个时候你需要把你的这个播放的这个时间轴拖到第一帧，然后点击播放之后，它会去跟踪整个人物脸部的一个走向。因为人物的话，我们不可能在画面上是光是固定不动的，他的脸或者他的身体肯定都是会有一些运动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去跟踪好之后，你的这个圆圈就会一直在跟踪，一直把你的这个人物的脸框选在里边。跟踪完成好之后的话，我们进入到下一个阶段。这个时候的话，你下拉你的 Lumetri 颜色，在下面会看到一个叫做 HSL 辅助的这样一个选项。那这个时候你会看到里面有一个小吸管，点击小吸管去吸附你画面上人物脸部颜色的一个范围啊，那只要去在脸部稍微靠近中间色调就可以。选择好之后，下面有一些这些拖动的范围，那你去框选，因为你可以框选，比如说不包括高光，或者是包括高光，或者是整张脸都可以。调整好这个范围之后，我们在这个降噪的这个里边 ，noise 降噪里边，把这个降噪的范围拖到最大，这样的话你整个选择的这个部分它不会有噪点的出现。然后我们再去选择模糊。为什么要选择模糊？这样的话就是你的人物脸部颜色调整的部分不会和其他部分有一个很不自然的过渡。选择好模糊之后，我们会看到下面有一个色轮，这个时候你需要打开就是之前我们提到的这个矢量示波器 YUV。打开之后的话，你会看到矢量示波器上会有一个它的这个图形的范围。那我们的原则是，只要你的这个脸部的颜色它去往这个矢量示波器左上方的这个斜线上去靠，都会在一个比较饱和或者是自然的这样一个范围内去调整。那你去调整好之后，那我们脸部的颜色基本上是稍微偏黄偏暖偏红一点点的，那这样调整好之后，你的脸部颜色就是很好的一个状态，而不会去影响到你其他的画面部分。当然这个不是绝对的，那我们只是说在做好就是一般拍摄之后去得到一个正常的画面效果，就加上第一集的内容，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画面效果，内容正常的颜色范围之后，你可以去在你的这个基础上做一个颜色的变化。比如说你整个的这个画面是拍的比较阴郁一点的，偏蓝一点，拍绿一点都可以，或者是偏暖一点都可以。那只是在你做这些颜色的个性化处理之前，我们需要把你的这个画面回复到一个非常自然的状态，你再去做接下来的步骤。那今天的节目就是这个样子，就具体去告诉大家怎么样去调整这个人物的颜色啊，人物脸部的一个颜色。那
如果就是脸部要怎么样偏黄或者是偏红或者是更亮更暗一点，这个需要大家长时间的一个练习，然后你就会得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感觉。那下一期节目我们会说的内容是稍微轻松一点的话题，那就跳脱这个专业范围之外，我们去怎么样利用 Premiere Pro 去达到一个就是七八十年代的这种录像带感觉的这个画面效果，那这个是很有风格化的一个体验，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那下一期节目还包括了一些下载的内容，我都会把它放在这个百度网盘让大家免费去下载。我们下次见，拜拜。